志翰有吃毒的时候，我无法度得到伊的信任，所以伊什么代志拢无愿意讲出来。你敢会当讲？不然那该想死，还是志翰真正想法是啥？这个所在就是你妈甲伊马老勇。爸今嘛是怕甲离婚啦。外公嘛无可能顶头才受白汉娘啦。这人对这么开始，都是你的责任，早早看看。那就麻烦你先坐下。有啥人的死，并且的人是你，当然要把你的面扫出去。也一个巴肚疼，疼到送急诊。洪小姐，这有遗憾的，你囡仔无脾气，囡仔无脾气是跟你有关的。你伫亚杰房内面，袂使物件，你敢老实讲你？敢袂当问迄个阴魂？是安那要甲这人对调呀？拢是阴魂，伊有受到啥物玩弄甲委屈，还是讲无人替伊处理后事啦？志翰甲这个杜光亮也无交情啊，是安怎？啥物人对，煞要来对你？就算伊阿公真正离婚啊，你另外拢是我的丈母娘有阴影。现在真正摕相片要来跟我离婚，你讲我到底要安怎？你想要保留好家幸福的幸福，对不对？你明明就知我唔望这个囡仔，唔望这尔乖，你竟然因为我未了失去你，所以我无想要付遐尔辛苦的钱给我啦。我无想要再管别人，我想要替我家己活一届，啥都袂用。林志清，你这个歹心毒性的查某！